有7个小时我就要坐上回老家过年的火车了，这点时间不太想虚度。但是我在想啊，最后这点时间这么紧张，能做啥呀？做啥它也不够啊。就做个独角兽的喷漆吧。其实大家知道我日更平时排的挺紧的，这次刚好有自己的时间，手边能拿到最简单的就这个星动的独角兽1号机了，算是自己做个挑战，就算是翻车了也不心疼。喷漆。水贴。组装。完成。放下模型第一时间我就已经往火车站跑了，视频也是在火车上剪的，模型没怎么太仔细处理，但我还是挺享受其中的。这个模型的 PC 键有点硬，安装时有点费劲，其他还好，估计是换了材料。背包和腿上有点瑕疵，买来也是预想过要做一个阴影的独角兽，这也算是实现了。年前着急做的视频，结果没发上，没想到发出来已经是年后了。那就祝焦老焦娘回程一路顺风吧。